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最近2天有客户说要买一台二手空调啊，这台空调是我去年回收回来的，就是前几天给大家做演示的这台欧克斯的。然后那时候我不是跟大家说了一下，稍微的量一下它的线路怎样去量。今天我就实践一下，来把这一台空调维修好啊。因为是去年回收的，我也不记得是有什么问题去了。今天就把这台空调修好，然后可能今天明天就把它给卖掉。我们先把管路、管道还有电线给它接起来，先看一下是什么故障吧。然后我们把铜管、电线接起来以后，就稍微简单的给它接一下啊。然后我们进行抽空环节。先看一下管道有没有明显的漏点，将它抽空，然后我们用万用表啊量一下，比如像这些桩子啊对地之间有没有通的啊，不然等一下不要插上去漏电就麻烦。我们就简单的量一下就行啊，这里是通的。这是通的，这是对的，中间地线我没接，我接到这里来了，对地都不是通的啊。好，抽空的话也可以抽空啊，应该没有什么大的漏点，但是它这个当时是坏的，因为没有收服的，所以它现在压缩机里面都是空气，我们给它抽久一点啊。吃了个早餐啊。抽了差不多20多分钟了，然后我们关表给它试一下啊。然后我们记住表针的位置，稍微等一会儿。然后我们等了差不多20分钟左右了，然后这个表针一动不动，没问题啊。我们接上氟利昂，放掉一点点，然后先打一点点氟利昂进去啊。先打5个压的平衡压力，先打平衡压力，打5个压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空调内机，我把它给垫起来了啊。我们插插头，要注意什么呢？我们在插上的一瞬间，看一下这个导空调会不会自检，还有插上去的时候会不会低声啊，这个很重要。然后我现在准备插。刚才空调就响了一下啊，然后这个叶子了，看到没有，明显动了啊，就说自检是好的。然后我们再试一下吧，开机给它试一下。然后我们就给它开机了啊，现在内机风扇已经在转了，压缩机的话也启动了，外机风扇也在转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压力，负压不够啊，我们加一点。我们先加到1、2个压，不要全部加满了啊。等下如果万一修不好的话，就损失大了。像这种旧机器啊，我们去抚摸，就是说去摸它的时候，一定要先看一下它外壳带不带电啊，这个非常重要。没有被电过的就没有这种体会啊。这台空调当时我没有收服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没有收服啊。但是现在试机的话，好像是好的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一般会怎么处理呢？现在小管已经冰凉了啊，大管有问题，小管冰凉。像当初，但是我又没有收服，那么像这种问题的话，我一般会排查是它的4筒阀有问题啊。等一下我就会把这个4筒阀的线给它拔掉，因为修这种分体热泵型的空调，很有可能是它的4筒阀导致它不制冷，所以就是说没有回收氟利昂，也就是说让老板直接换一台机器嘛。所以等一下的话，我会把这个4筒阀的这根线直接拔掉，让它变成一台单冷机啊，这台机器就好了。现在小管已经很凉了啊。压力的话，我靠，忘记关表了，操他妈的！加的5个压力加多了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细节啊，搞维修，这加多了，等一下还放掉一点可能。等一下我们就看一下它的小管、大管现在有冰了，
啥问题没有，这台空调是好的。我靠，当初居然是好的，这个外机也在运转了。像这种的话，运转时间尽量等久一点啊，这是老机器，怕它管路有阻塞。然后哇，这边风也很冷啊，这啥问题都没有。蒸发机上面也有水了啊，看到没有？这蒸发机上面很多水分了，你看一摸，这空调效果杠杠的，啥问题没有。好了，等一下我们就直接收完服，直接往客户家装就可以了。维修就是这样子的，哎，好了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